以后那个冰箱里面的菜，不新鲜的就及时扔。哎，不行，我真的得把这冰箱清理一下了。你们这些就是芒啊、香干啊，都给我滚出冰箱。这就滚。我那天问了那个厨师，他说这个可以就是常温的储存的，不用就是全部放到冰箱里。这个馕给扔了吧，放了好久就干湿了。是啊，这哥们儿，但是它也能吃，其实。这馕能吃啊，真能吃啊！馕本来就是能成天放的。这个饭是不是放2天了？这啥时候的饭？昨天还能吃，苹果也要放冰箱吗？不用的。一会儿我吃。又把什么扔了？第一天买的面条。这是我们第一天买的那个吗？哎，这会放啊？这个不能放冰箱吧？会放，会放。这个肠可以放冰箱吗？可以啊。它不是一直挂在架子上那种吗？这个是新鲜的。那我们今天炒个腊肠吗？这个又是，这行啊。行，那可以吃了。你们2位真的对我刷新了我对厨房的认知。腊肠煲仔饭。可以，煲仔饭可以，但煲仔饭要生米啊。要不然是炒一个煲仔饭吧。炒，那为什么不炒一个饭呢？他们其实都是某种意义上都是很一样的人，就是很真的人。像弟弟的底色是非常善良和真诚的，包括像沈月也是，泽林也是。那么在开门做生意的时候，一个很真的老板，一个很真的团队，我觉得会更容易把事情做好，更容易观察到别人的需求。哟，需要帮忙不？来吧。来吧，雪山。大哥，我们走这边。哎，这回是这是谁来了？哎呀！我正准备说也没人理我，你干嘛的？哎呀，哎呀！辛苦了呀，弟总。哎呀，我看有没有斑味儿。可算把你盼来了。还行。你好呀，你是谁呀他？叫雪山。雪山。哟，何老师来了。何老师来啦！这位同事，吴总，你好，请。爷爷何老师 ，Hello 啊，辛苦了哟。辛苦。朋友们，我们的新客人来了。你们好呀，何老师好，哎呀，何老师，何老师好，Hello。这是新的顾客吗？他是带给人快乐的人。我先把。事儿。何老师，哎呀，辛苦了呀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他把你碰了。带你去后面看看。可以呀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些设施几乎都是我们装的。我的天哪，太能干了！这也是你们自己搭的？这个不是。啊，我们是从打地基开始。哦，好漂亮啊！那个是我们前2天装的。这个东西很复杂哎。哇，搞了4、5个小时，客栈的标志性建筑。太棒了。这是啥呀？那边是志胜搞了一个晕碳区，哦，就是中午想来打个盹儿躺一躺的，不晒吗？晒。这里的特色就是这个火山岩啊。火山岩，黑色的，很多石头，我们捡了很多，连那些画，捡了很多石头在上面画画，就摆在那儿。就搞一些项目。对。有指甲剪吗？指甲剪。指甲剪，怎么了？要什么指甲剪？我有。你要什么指甲剪？但是我觉得指甲剪太私人。没关系，你可以拿我的啊。哦，谢谢。拿啥？指甲剪。指甲剪啊？你还带指甲剪？我肯定有啊。指甲剪不是日常需要的吗？昨天被螃蟹剪了一下，哎呦，不是没弄伤吧？没有的。好，OK 了。你不介意的话。哦呦，哪有啊，哪有？一会儿的话，我给您消消毒。不用，真没关系，真没关系。没事，太客气了。中午就光炒个饭吗？再炒个青菜呗。何老师来也给他吃这些啊？你吃生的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会不会太简陋了？他很喜欢吃炒饭啊。你玩过那个吗？球蛋。我们那天玩了。接过来。
砸了吗？还好。哎，来一下。我不敢，我真不行。这熟鸡蛋，熟鸡蛋，手机的。熟鸡蛋，那还行。来，等这儿啊，好，来，蛋，球，蛋，手抖的。换，球，蛋。这不是熟的吗？不是熟的吗？为什么会有生的呀？给我。来，大片子，哎呦，浪费了，快！不是有一个碗，我今天一定要成功一次，朋友。鸡蛋还要啥？往蛋清里打点盐。这就是传说的黄金炒饭吗？对，这是赌上了所有身家、所有名誉的黄金炒饭吗？好香啊！这个地方，这是啥呀？炒饭不是，已经都搞好了。炒完了，都有了啊，直接能干饭了，是不是？可以。他们刚整我，哦，球跟蛋。王飞跟我说蛋是熟的，我说是熟鸡蛋，我以为是早餐吃剩的。是啊，活生生捏碎了，啪嗒生鸡蛋捏手上。搞我。2026年不要相信任何人。 2026年不要相信王鹤棣。干饭。走了，何老师吃饭啦。都在了。都在。老是觉得缺个谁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口馋。有人吗？哎，他们人呢？呀，哎，怎么还躲猫猫呢？有人吗？呀，哇，好香啊！怎么没有人呢？人呢？哇哦！嗨，小马，没有人。好吃好吃。今天这个午餐肉脆脆的了。这是腊肠。我们厨师可敏感了，你夸不对地方是会生气的。这个不是敏感的问题，这是观念这个作用。本来想夸一下，说这个午餐肉脆。你画了比马，哎，你这个牛画的真好看。感觉他把一个午餐肉炒成了腊肠的味道。这昨天的米饭吗？当然了，第一天买的腊肠。要不要喝个饮料？谢谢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录的前几天，我跟陈潇王不见王。一个在厨房，一个在。我们有各自的战场。没有人。Hello，你好，你们看见他们了吗？他们应该是马上要办退房吗？是我们是昨天入住的。啊，你们要办退房？对，是的。我姐，你刚刚来吗？我刚来啊。哇，先把东西放这儿，然后去退房。哦，那我给你们看箱子吧。没事。啊，谢谢。然后你跟他们说，那个有个陌生人来了。好的，请接客。收到。哎，你好。松韵姐也来了。好，松韵姐到了。好嘞，马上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你好。Hello。欢迎。Hello， 我看到你们这儿有招聘的，是不是？对，就只有招聘。自己打的吗？因为我们现在确实人手紧缺。那我想应聘。欢迎。那这次来是以什么身份呢？一个那个求职的身份，牛马。哦，我觉得可能还是会那种，有时候挺讲情义的那种。你从来没有自己赚过钱，你凭什么耀武扬威的在这说大话？你有种。老板，就是我在外面贴的小传单都被你拿到了。你们是不是故意不出来？
没有，我们正好在午饭时间。吃午饭了没？没呢。尝两口啊。这是谁炒的饭？我大叔，我操！每天就靠中午这顿顶着。早上不吃吗？你晚上不吃吗？早上不吃，晚上是饿的没胃口，不是累的没胃口，吃不下去。这么累啊？是特别累，但是我们特别累的时候已经过了，因为你给我发消息的时候，我都半夜2、3点才能回你消息，都看不了手机，就天天。跟你说特别累，特别辛苦，他说我来给你分担。兄弟，你想来应聘我们哪个岗位？你们缺啥？我啥都会的。啥都会的。对，我做过那个宾馆服务员、后厨、帮工。这么全能的吗？嗯。你说是真的还是演戏里面演的？你看看，戏里的。既然这么全能，就都干吧。我可以，我都。他们计划是中午之后他们就放假，然后由我们俩担起整个客栈接下来这一天。真的吗？我看行。我觉得这样我们会做得井井有条。因为我看了一下，我大概知道他们现在这个风格，我觉得我们两个应该可以有别的方式。我今天听了一下志胜跟客人的交流，我觉得亲切但没有条理。消费2杯特调，送您40。好，这个是咱的。支付宝。亲切但没有条理。Hello，说你就到了。嗯，何老师说你呢？说我啥呀？夸我呢？夸你跟客人的交流亲切，但没有条理。这个倒是。刚刚何老师说了，放我们几个假，他和松韵来管整个客栈。今天的这波客人算来着了，他们将会体会到一种全自助式的。是全自动还是全自助？全自助，全自助，就没有任何人去帮他们。没有，而且不是晚餐100块钱一个人吗？是我给他们，他们要负责做，做完了我和松韵来负责吃一下。何老师一人给他们100，让他们去做饭。对啊。何老师，我们有更便宜的厨师，是不是只要400？400就行。咋了？没有，给你们带了个小的。哦。来，您那个老板呢，先别给他，让我来那个给他谄媚一下。哎呦，还有这个服务待遇啊！辛苦了，老板。谢谢松韵。你看，瞧这情绪价值提供的，该不会在整季当中没有人对你这样吧？终于在一对大换里面来了个心腹了。谢谢。然后午饭过后，大家去准备一下自己的述职报告。给谁述职啊？这样吧，既然何老师松韵来了，那就作为评委，然后选出一个述职报告作为最好的。怎么说？昨天我们1对1服务客人，我们正度过了最艰难的时候。我们的这个服务要进行一个升级了，每个人负责一方的客人。走喽！超级大狗狗，尹先生是吗？哎，志胜哥好。Hello， 你是 Max 对不对？中间有任何问题就跟我说就行。谢谢你们。没事，再见。你已经成长了。怎么了？你已经变成了一个超级大人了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是你能招待这样的客人，已经代表你很厉害了呀。你的客人还没来？对。哎，我的客人来了。来了哈。来了。Hello， 你好。 Hello， 你好，阿珍对吗？对，我是陈潇。这我外婆。哎，你好。怎么称呼？陈潇，叫我陈潇就行。好嘞。你们好，你们好，里边请。对，我们先办一下入住。对。好的。从哪儿过来呀？大理。啊，大理。啊，从大理来的。对。 Hello， 您好。 Hello， 外婆您好。好，婆婆。我是弟弟。好年轻啊，外婆。 82岁。哇，身体还这么好。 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雅琪。还这么漂亮。来，可
给二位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小张，陈潇。对。然后今天是负责二位今天住客栈的私人管家，他今天会 follow 你们的就是在客栈的全程，因为我们今天是想试一下，为了让客人有更好的体验，任何事情随时找陈潇，好吧？任何事情随时找他。希望外婆能玩得开心。好的，谢谢。然后加上200块钱的管家服务，那我们这边来支付宝。这个客栈已经进行到60%的这个进程了，已经过大半了。作为一个 team， 大家每个人都要给客人一些不一样的体验和一些服务上的升级。他是这样，可能制冷还得一会儿，我觉得要不就带着，全带着。带着你会非常累的。我没关系。走喽，出去玩喽！然后咱们最后是怎么决定的？先去赶海。行，那咱先去赶海。对。亲爱的们，再见，拜拜。 OK， 辛苦您啦。对。出去啦！你跟我一起不？我还要带小孩儿。还要带小孩？对，好嘞，拜拜，玩得开心。 OK， 拜拜。你们不赶海是吧？你们不赶。那你们客人一会儿要不要一块体验那个水上的？也可以啊。这一次1v1出发点确实也是存在练兵的性质，希望每一位成员出来能够独当一面。哦，对了，想跟你们说一件事情，就是今天的晚饭，你昨天跟我说你们3个人是分开吃了嘛？对。但我们一直以来都是大家一起在一个饭桌上吃饭的，所以我只能尽量满足你们的那个没关系需求，但可能不能完全达到一致。牛排我们客栈可能也没办法准备，所以我准备了番茄牛腩，因为我们今天晚上有专门请大厨过来给大家做饭，我也会挑几个菜做的清淡一些给您。宝宝我就给他做一个漂亮饭，谢谢。没事，没问题。给你们添麻烦吗？不麻烦，应该做的。真的有他之后，就是没有了夫妻2人生活。哎，没事，今天我替你们照顾。哦，谢谢。我真的觉得我们俩已经很久没有。你知道，就生活条件好了，但是没有以前就是那种像小情侣谈恋爱似的，你知道吗？那种腻腻歪歪。走吧。有沙发，哈哈。沈月，宝宝托管，对我一个经验几乎为0的人来说，这确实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嘛。他对于时间把控很准确，就是1小时喂1次水，半小时上1次厕所，午睡时间是1个小时，睡醒后要给他喂牛奶，牛奶是45度，放2勺半的奶粉，120毫升的水，就是这些数字上的东西都标得非常精确，所以我也不敢有什么差错。然后其中最困难的部分是，其实3岁其实应该有自理能力，做到自己去上厕所的。他不会自己擦屁股的。那真要拉呢？那怎么办？就堵住啊！不行啊！不行啊！应该那个，姐姐，我想上厕所。等你爸爸妈妈回来再上啊，宝宝，再坚持一会儿。不许过去啦！不能过去，因为这个才是仙人掌。学生精力高的吓人，真的是一个非常高精力的小孩。萱萱，该上厕所了，不能往那边跑。萱萱，轩哥，你能等等我吗？能。我跑不动了，你快拉我一下。我跑得快些。跑得太快了。拉着我走。呀！到达终点。到达终点了。现在上厕所吗？不要。还不要？王老弟，劝他上一下厕所吧。劝他上一下厕所。我怕他尿身上。萱萱，你要想上厕所，你跟哥哥说好不好？
好吗？搞得我都很想上厕所。你要不去一下？你也尿湿了吗？什么叫野呀？你不要吓我！什么叫野尿湿啊？你尿湿啊？没有。有点尿湿了。我的天！